两个杯赛啊，今天有绿色奖牌的活动啊，啊，居然是凯撒林杯，又是一个已经玩过的杯赛。那么今天就是凯撒林杯跟黄鼹鼠杯了，可惜了，可惜又要再演一个了。这一次杯赛还有15个杯赛，不知道能不能打完呢？来吧，就从今日挑战开始啊，下来买个东西啊，没东西可买，就等一下的绿金币活动吧。SFC 千圈平原 2X。看看究竟有什么稀奇古怪的打火啊，遇到什么稀奇古怪的事情？我大香蕉呢？正叫你大香干，这样还能打到、哦啊？都没中，都没中，可惜了。认真！哇！飞起！获胜啦！要新的金管，还没有金管啊，绿管啊，5张道具票券够多了，先生。打绿奖牌活动，绿奖牌活动，这个够吗？够嘞，来。绿管啊，又是绿管啊。不过跑出来的是稀有的、啊，哇！下一个怎么又是道具票券啊？炸弹兵加农炮呢？我告诉你哦，我有炸弹兵呀，没炸到。我有差就被咬，但后面的人有道具，帮我挡枪。人家说应该是我被我吸当我使出我的香蕉，你一个也别想逃！靠腰，我的香蕉飞走了，我的香蕉飞走了，他不想要臣服于我。我有想干什么鬼？一个也别想逃，他又打中了。
噔！给到了谁？给到了谁？给到了谁？究竟是几块钱呢？啊，50块最烂的。怪你，一记发动，砰巴拉砰，砰巴拉砰，砰砰砰啊！炸炸炸炸！还没结束呢，才刚开始，不要太骄傲。砰砰砰！过啦，韩国了。韩国人拿香蕉啊！过来撞我的南瓜！啊！怎么那么蠢？第一名的居然跑了，我已经有10000块钱钱了。哒哒哒，送！嘣嘣，来了，这个我得了。星星起床吸球。这个比较好。最后一个大赚金币活动啊，大赚奖牌活动。哦，这个超短的，你看我所有，你看地图，我们所有人全挤在一起。啊，飞走了。不给糖就捣蛋，捣蛋鬼别捣蛋！我们要说捣蛋鬼别捣蛋，我们要说三遍。
再爽一点。75块钱钱啊！啊，居然没有，好吧，没有满200。那我们今天主线吧，从日落荒野继续。来了，撞个，再撞个，过了，没撞到，不好啊，道具给砸掉了。啊，大招失败啊，没关系，又打到了两个人，死前再打两个人。轻松打掉，我来了啊！没吃到，我没有吃到。啊，偷袭！想干嘛？我飞啊！撞到！哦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哎呦！
来，啊！这个连打我都没打我吧？那该不会就自撞墙壁吧？浪费我一个喇叭。完美得温了，等一下就有金管可抽。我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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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超快快！那这个应该是玩过了，这关玩过了。啊！没了！我要重来。再来一次，哎，达标了，这才爽嘛！又来了五张，有了，金管一抽，是什么？来吧！哈哈哈！哇！新角色 get the set！ 哈哈哈！哎，没有得的稀有车车再 get the set！ 哇！沙发，你用不到啊？对，我用不到。好了，我觉得玩到这边了。明天是礼拜二，会有大赚金币活动，就来看看今天到时候明天会打迪迪钢杯跟什么杯吧。我今天就先玩到这边了，大家拜拜。有对战比赛，